各位观众朋友们好，我们这个我的吴宗成的全人教育中间哈，我们有提到一个游泳启示录哈，中间有讲到我带我的孩子从小教他们游泳，然后教他们带他们去长泳，带他们去泛舟，这些我临时找到一些照片哈，这是我儿子跟我女儿的小的时候啊，带他们去溯溪啊，带他们去西湖参观。然后我们这个秀姑兰溪的活动啊，我们也在印尼，有在泰国都玩过，船队出发，玩这个啊，两个小孩非常快乐的玩，因为他们没有安全顾虑，是因为我在旁边，我就在他们的旁边，保驾护航。然后各位看哈，这都是当时的活动啊，我两个小孩，他们都扒着我，他们虽然能长泳，但他不知道他的能耐到哪里。所以说哈，那个各位哈，千万要记住，小孩在小的时候，童年只有一个，你必须要在那个他童年的时候给他训练。当然你自己要必须先会，然后之后呢，你互动之后，你有这些东西之后，将才有可以回忆的部分。这是游泳的部分，跟您分享到这边，谢谢。